日本政府证实，日本首相岸田文雄确诊新冠病毒。总统府发言人张敦涵表示，蔡总统已经请外交部长吴钊燮以及驻日代表谢长廷致上慰问，并祝福他早日康复。岸田文雄在昨天晚间轻微的发烧、咳嗽，今天上午10点 PCR 检测，下午4点确诊，目前正在宫邸休养。 感染的途径不明。其实现在是岸田文雄的休假时间，原定计划是22号明天开始恢复公务，但是现在确诊了，将考虑用网络远距工作。日本目前正因为 BA.5肆虐，遭受了第7波疫情的侵袭，单日新增确诊病例已经连续3天超过了25万例了。 嗨，我是映彤，记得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要开启小铃铛哦，站起来！